咱们来聊一个几乎每个人都经历的这样一个情形：一阵冷风吹过来，你忍不住打了个哆嗦，没过多久就感觉身体有点不对劲儿，脖子僵硬，后背发凉，鼻涕像清水一样往外流，还不时的咳嗽两声。这时候，很多人第一反应就是：哎呀，我好像感冒了。在中医看来，你这很可能就是遇到了最常见的外感病邪之一——风寒感冒。今天咱们就一起把风寒感冒彻底弄明白，它是什么呢？它怎么来的呢？我们又该如何用简单有效的方法，顺着身体的劲儿把它请出去？第一，风寒是什么？首先，中医说风寒不只是我们感受到的风和寒，它们更像是一种特定的属性的病邪能量，专门来给身体捣乱。风邪的特点是来去很快，它是百病之长，经常带着其他的邪气，比如寒、热、湿一起侵犯我们的身体。它最喜欢攻击我们的体表，尤其是后颈部、背部这些风口的地方。寒邪的特点是收引、凝滞，就像冬天水管会冻住一样，寒邪会让我们的毛孔、经络、气血都冻住，不通则痛，所以会感觉身体酸痛，气血被凝滞住了，无法温暖体表，所以才会特别的怕冷。当风这个跑得快的载体带着寒这个破坏者联手突破了人体最外层的防御系统，也就是中医所说的卫气。这个时候风寒感冒就发生了。你可以把卫气想象成我们身体城墙上的卫兵，风寒邪气就是试图攻城的敌人。二，风寒感冒的典型症状，这个时候身体会拉响警报，你会发现所有不舒服的感觉其实都是咱们身体的正气，也就是免疫力正在体表和敌人激烈的战斗的表现。那么第一点，最核心的症状是什么呢？怕冷恶寒，这是寒邪主攻的标志。你可能会感觉穿再多的衣服也不暖和，甚至有点瑟瑟发抖，这是因为胃气被寒邪束缚住了，没有办法正常温暖皮肤。二，浑身酸痛，脖子发紧，寒主收引，导致经络不通，气血运行不畅，真是不通则痛啊！后脖子和后背是寒邪最爱攻击的地方，所以感觉特别明显。三，鼻塞流清涕，肺开窍于鼻，寒邪侵袭体表，肺的功能受了影响，体内的水液就会化成清晰的鼻涕，不停地流出来。四，咳嗽，痰是白的、稀的，原理同上。肺气上逆就想咳，在寒邪的作用下，咳出来的痰液自然也是清洗白色的。五，可能不会发烧，或者发烧很轻微，即便发烧，通常也会感觉怕冷，想盖被子。这一点和风热感冒那种不怕冷，甚至想吹风的高热完全不同。六，舌头，舌苔往往是薄白的，这是身体有寒象的舌头上的典型表现。简单总结一下，如果你发现自己有冷、白、稀、痛这几个关键字时，比如怕冷、鼻流清涕、咳嗽、痰白、身体酸痛，那大概率就是风寒感冒了。三，如何应对风寒感冒呢？中医处理风寒感冒的核心思路不是直接的去杀死病毒，而是辛温解表，用温热的发散的药物或者方法，帮身体把紧闭的毛孔打开，让被束缚的胃气重新运转起来，最后把风寒邪气从体表里赶出去。推荐一碗驱寒神仙水，生姜、葱白、红糖。生姜3到5片，带须的葱白2到3根，红糖1块。其中生姜辛温能散寒，带须的葱白能通阳发汗，红糖能中补血，让身体有能量。做法：把生姜和葱白、葱须一定要保留，效果才好。一起加水煮沸后，再转成小火煎熬5到10分钟，最后加入红糖融化，一定要趁热喝下去。然后盖上被子，好好休息，感觉到身体微微发汗的时候，就达到效果了。四、区别风热感冒。风寒感冒和风热感冒要区分开来。如果你主要表现的是喉咙痛、鼻流、黄涕、咳黄痰，那说明是风热感冒了。这时候再用
生姜、红糖水这种温热的方子就是火上浇油了，会加重病情。日常预防方法，为什么同样吹了风、受了凉，有的人马上就感冒了，有些人却什么事情都没有？关键在于我们自身的正气是否充足。那平时我们做哪些预防呢？第一，要避风寒，出汗后及时擦干，千万别马上吹空调、吹风扇。天气转凉的时候，一条薄围巾护住后颈，保暖又防风。二，养阳气，阳气是身体的能量来源，尽量规律作息，别熬夜，适当的动一动，出一点小汗，饮食有节制，少吃生冷、寒凉的这些食物和饮料。三，要强化肺气，肺主皮毛，肺气足了，皮肤的防御力自然就强了。平时可以多做个深呼吸，吃一些像银耳、百合、山药这类的白色食物，对肺是很有好处的。总之，风寒感冒可以看作是身体给我们的一次小小的提醒，它提醒我们该注意保暖，该好好休息了。只要我们读懂它的信号，用对方法，不仅能很快的恢复，更能从中学会如何更好的倾听和爱护自己的身体。记得点赞关注哦。